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Vince， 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在这个影片里，我会分享如何提升2012年苹果笔记本电脑。在影片开始之前，给我点个赞、订阅，还有打开小铃铛，这样你就不会错过以后我发布的每个视频。那希望大家会喜欢。如果有任何疑问，可以在下面留言，我会一一回答你们的问题。那一起进入视频吧。